嗨，大家好，今天给大家介绍一个我们在夏威夷可爱岛西部偶然遇到的一个小众景点——红土瀑布。它具体的位置就在550号公路的第23 miles 这个 mark 附近。可爱岛的西部400万年前曾经有火山爆发，火山熔岩里含有大量的氧化铁，然后经过风化就形成了这些红色的土壤。这里有没有一种给人到了火星的感觉？这种深红的土壤是可爱岛的特产，当地人用这些红土来给衬衫染色，还把它加到盐里，制作成很有特色的夏威夷盐。一个小建议，这里的红土比较湿滑，建议您穿防滑的运动鞋，千万不要穿拖鞋来这里冒险。谢谢您的收看。